这位我的生日，如果我连少少要求都没有的话，就太过无私得滞，我又不是一个怎样的人，都是一个普通正常人，那我要一个纪念，试一下好不好？我不知道有多少人懂唱这首歌，但是今天生日，我不可以一个人唱这首歌，孤单的人孤单一个，懂唱的朋友陪我唱，给一个我留念，我可以好像你们看回这个片段跟他们分享。好像我们自己有时在人生里面都好像六合彩的波一样碌来碌去，即譬如好像红馆的棋一样，大家平均分配，有时你可以碌到今天，有时可以碌到第二天，抽签看哪个抽到就是这个日子，相隔十年今天又抽中一次我的生日。